在那个片场就是很 free， 我怎样都可以你有打呼，你知道吗？我有打呼吗？有吧，我记得有。我真的假的？有吧？真的假的？不是那个哦，讲出3个比你帅的人，你讲得出来吗？随便一堆小天啊，佑佑啊，最近还有谁？吴彦祖啊，对不对？这超多都超多。你讲到香港去了，台湾只有金城武啊，然后到时候我讲30个人，他会哭出来。今天我们请到女鬼天后凯撒琳，有才华的鬼自然会被看见。当厉鬼就那么简单而已。要当一名专业的厉鬼，不是随便吓人就好，最重要是要吓出名堂，成为都市传说。呀啦！发表会很开心啊！哇厉鬼们要使出各自的看家本领，就是为了在鬼界不被淘汰。电影《鬼才知道》建构出全新阴间世界观，其中演出女鬼天后凯撒琳的张荣荣，颠覆以往的搞笑演出，高难度的特技表演，加上高冷个性，魅力十足。我要先告白，凯撒琳这太有魅力了，好爱。傲娇。印象最深刻就是餐厅那一场，觉得太精彩了。可以分享一下特技啊，那时候训练的过程吗？我那时候其实就是除了练下腰之外，还要练一些跑酷跟前滚翻、后滚翻，还有跟ET打架的那一段。其实就是我在排练场应该是待最久的时间。然后刚开始我完全没办法撑起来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练着练着，可能手臂变壮了吧。就起来了。比较难的是下腰的部分，因为没办法真的，因为它其实不是下腰，它是对折，我的脚跟要跟我的手非常的接近。那个时候就是我要就是把脚跨在另外一个人的肩膀上面，然后他当我的后脚，然后我就是自己在那边整个倒立。所以其实那一部分是还蛮难的，再加上我的就是武术指导，他其实就是我本人的替身，因为他很白，然后身材很高挑，然后所以我有一个720度的大旋转是他帮我做的。结果你知道，就是我们在拍的时候，他脖子断掉，然后他断完之后还做了2次720度的大旋转，真的，所以其实就是真的是很辛苦，然后他设计这些真的也很费心。巴掌没有武术训练啦。我有真的打到你吗？我有真的打你吗？我忘记了。我其实印象中好像是有的，但是不是那种很痛的，因为那时候你很骄傲的跟我说，你说你很会用不痛的方式赏巴掌。对，诀窍是什么？不要打到耳朵，因为打到耳朵你可能有人会聋掉。如果打巴掌打到耳朵，整个这样盖住的话，可能会就是里面会受伤。所以我刚刚讲了，我会只打你这边这样。我叫马可朵，专业厉鬼经纪人，改变作战计划，准备出来，3、2、1。其实Makoto就是一个非常怎么讲厚脸皮的人啊，对，然后我觉得就是要完全的抛开那种不好意思，然后去执行这个角色。哪个部分尺度最高？我觉得就整个 MV 吧。爱的视线有近有远，也许有点狼狈。非常有自信的唱，跟摆出那种很不好意思的 pose。你怎么会答应愿意拍？徐爱强就说不行，一定要拍这个，一定要拍这个这样子。因为我一开始以为只是说是整部电影的一个小桥段，就是我们在里面会突然看到 Makoto 生前的 MV， 我以为可能只拍10几秒、20秒。导演就说没有，我们要先进录音室。我说啊，先进录音室，对，那也要录整首歌，然后真的就录完了。然后录完了还要拍 MV， 真的要拍，我们就拍了1整天。最主要是最后的电影最后，我觉得那个真的，我第一次看的时候，我整个头快钻下去了，而且我对很多观众很不好意思。不会啊，我们那边很开心。真的吗？可是我看到很多人就站起来了又坐下来了。哎，我就是那一个，就是对啊，好，终于没了。因为我第一次看的时候，我也是这样子，然后我就问导演说：“哎，这是真的吗？之后上映也是这样吗？”他就说：“对啊，就是这样。”因为他有设定说，可能你那时候是因为就竞争对手太多，对，所以你才会不红。话是这样说了。可是我真的好奇，以你自己来说，你如果要讲出3个比你帅的人，你讲得出来吗？很多啊。你干嘛面露困扰啊？台湾随便一堆小天啊，佑佑啊，最近还有谁？讲不出来。
吴彦祖啊，对不对？这超多都超帅。讲到香港去了，台湾只有讲台湾金城武啊，开始一直讲，然后到时候我讲30个人，他会哭出来。我怎样都可以做。在那个片场就是很 free， 过球，你在 roll 哦，他是真的睡着了。你有打呼，你知道吗？我有打呼吗？有吧，我记得有。我真的假的？有吧？真的假的？不是那个哦，不是那个，是那个。可是我不小心呼出声音了。好像有，我记得有。对，因为我是一个无时无刻、随时随地都可以。像其实现在你如果30秒不跟我讲话的话，以我现在的状态，我是可以立刻睡着的那一种。在片场的时候，有时候会不小心发生这样的，但是我是一个很尊重表演的人。对，因为那场戏他真的要睡觉，所以他真的睡着了。对，我替他说。对。那你们在拍你们的时候，我就躺在沙发上面干扰收音。这不是国际小巨星杰西卡吗？我们的主播影片在台湾已经扩散到20万人次了。只有没有实力的才会耍一些小把戏。我很喜欢我跟杰西卡在就是交谊厅 PK 的时候，就是我们一直在试图的阻止让别人的就是最后的大绝招出现，那个也蛮好笑。以提有一个他自己的那个很幽默的调调，但是他就是再加上杰西卡又有点傻傻的，就是他的心机是完全外露性的。然后我就是霸气假装没外露，但是其实旁边的人也都完全看得出来，所以就觉得好像他们两个就是在假装聪明，但是其实很笨。柔柔，你本身跟凯撒琳的个性像吗？有像的一部分，对，就是我就也蛮直接的，然后对自己有时候要求也蛮严格的。但是我觉得那个是汉强把我们3个的性格都放到了这些角色里，因为本来就认识，然后他剧本又写了2年。他跟静也是啊，就是第一部拍完，而且我们认识他已经10几年，快20年。徐汉强，黄静可能没有这么久，对，5年。他有2部戏，他比我们厉害。对，他跟他拍2部。哦，因为20多年前他可能还是在上幼稚园还是在美术，差不多6岁。20年前的话6岁，还在学字。对，还在歌。美，我看到星海3姐妹一直都会忍不住要笑出来，她们真的是我的偶像。你说哪3个吗？这3个都非常幽默，而且她们都是舞台剧界里面非常厉害的表演，就是演员，所以他们的那个 tempo 跟节奏自然到一个不行。光是他们3个站在那边就很荒谬。因为本来大家就会以为鬼会用飘的还是什么，可是其实他们是要有技巧的。我觉得这部片好看，就是原来你们要练那么多技术，才可以成为一个很厉害的鬼，对，不简单。我喜欢的可能不是搞笑，可能就是真的是5个一起跑步的。对，那里真的有一种很荒谬又很感动的感觉。柏霖，你就接演几部都是喜剧电影啊，你还会再回去当那个比较深情的帅气的形象吗？没有，我觉得这个也没有。这个也很深情啊，对啊，要大家去酒泉度假村对，而且我对凯撒琳是，对吧？酒泉度假村啊，对，但是怎么说呢？完美姐弟恋，刚好最近的戏都是有趣的，都是这种，对。然后其实我也拍了那么多年的戏，我也希望就是有几部戏可以大家可以一看再看，一看再看，一看再看，然后不会想要看腻的，因为有些戏其实很好看，然后可是你可能看一遍，它会那个情绪会太多，你会很难在第2次触碰它。然后我觉得鬼才知道这种类型的电影你是可以，就像电视如果一直放，你也会再放我看着就很像周星驰的电影，你看了几万遍你都还想要再看。然后我很希望就是有几部戏也可以是这种，就一看再看，然后就很想在原来我之前错过了这一个细节这个梗这样子。现代的鬼号即将在此横空出世。那你们自己看完就是那个直播的 tempo 啊，然后剪辑，看起来真的很，我觉得那个弯的对，很像在看运动比赛，对，很精彩。我很喜欢那个世界观，就是网红在直播，可是鬼界也在直播。
对，就是那个东西还蛮好玩。然后你就是因为观众一开始就已经进入我们轨界了，所以看3个网红的时候，反而会觉得他们很好笑。但是其实你再回去想说，好笑的其实是我们，因为他们3个活人其实是要拍我们。我觉得他就是这种吐槽点跟矛盾，就真的是幽默。我才知道，我也会祝福您阴魂宛在，阴魂不散。就我们有个同事，他之前对下腰也非常有心得。我靠，对他也是，他是用这种方式在练习。是你吗？是我是不是？是你，是你耶！你也忘记这件事情啊？还是现场联谊？你可以吗？不行吧？我想我应该还是蓉蓉也可以跟我一起。不是，我刚刚真的很想要就是跟贞子 PK， 但是我的衣服会跑。会觉得很狂。对。